英勇的王子昭树屯，我的恩人，感谢你从恶蝇的嘴里搭救了我的生命。封你为蒙板扎王国的国师，表彰你对孤王的忠心。感谢至尊的国王，微臣将日夜求神降福给您。尊敬的国师，您真是幸运呐！菩萨保佑，幸运，蒙国王的恩典，幸运。昭树屯殿下驾到！王儿，来呀！祝父王母后福体康宁。这是我最知心的朋友严侃，一个快乐的猎人。来来，赶出去啊，走，这是父王。殿下，恭喜殿下，恭喜殿下，贺喜殿下，贺喜殿下，恭喜殿下，贺喜殿下。哼，我还会有顺心的事情。今夜你会看见所有的贵族小姐，由你来决定自己的婚姻。国师，您看我的女儿能被王子选中吗？神说恭喜你的千金，只有他有这种荣幸。国师，我的小孙女儿有没有可能？放心吧，你的小孙女儿命中注定，这是你的福分。哦哦，谢国师，感谢国师。
故作多情的微笑让人浑身发冷。做样的娇媚令人作呕，这个可怜虫为什么吓得发抖？放荡使他丢掉了高贵的灵魂，只有禁锢才能恢复他的本性。严侃，啊，你才是真正的王子呢。哪里？万花是你的群臣，强弩射程之内都是你的国土。绿色的森林是你的宫殿。殿下，我永远是个自由自在的猎人。你去那边。Thank you.
朋友，别再吵了，让我听一听他们的声音。听，好像有人在议论我们。大姐，那是风和树叶在谈心呢。啊，七妹，好像有人在偷看我们。五姐，那是露水珠森林的眼睛。我好像预感到又有什么不幸。真的，我心里也很不平静。只怪姐姐们到了不平静的年龄。那么诺娜，你呀真不害臊。姐妹们抓住她，抓住她，抓住她，抓住她。快呀，南木露娜，南木露娜，南木露娜。随时他都可能远走高飞，我怎么才能留下他那玉一般的身子，火一般的心呢？小猕猴，来！啊，你来的正是时候。你说，该怎么办呢？啊？一切请陛下自己过目吧。这是我的王儿吗？是的，这就是未来的国王赵树屯。殿下，他们已经飞了。严侃，严侃，严侃，你看，怎么办呢？啊，我知心的好人。啊，哈哈，只不过是一场美丽的梦，殿下何必当真呢？不，不，这是实实在在的生活。太阳、湖水、树林，都可以作证。哎，殿下，既然这样痴情，为什么不问问湖里的龙君？你忘了他送给你的三支精箭？你随时都可以叩响龙宫的大门。严侃。Thank you.
昭树屯王子，欢迎，欢迎，欢迎。殿下，久违了，我的恩人，你终于射出了金箭。请，请。啊，请坐，请。一切我都知道了，朋友。我在透明的水底无所不见，正像你所希望的那样，一切都不是梦幻。世界上有个遥远的地方，它的名字叫孟奥东板。孟奥东板的骄傲就是国王的七位公主。七位公主中最贤淑最美丽的是南木露娜。南木露娜，他们定期飞到我湖里沐浴，每次相隔只有七天。哦，我的朋友，你从恶鹰的嘴里救过我的性命，我一定暗中相助，满足你的心愿。最重要的是你自己要有一颗真诚的心，在爱情的道路上只有依靠你自己的勇敢和坚定。等着吧，七天的时间很短很短。月姑娘，你从来没有走得像现在这样缓慢，为什么偏偏把我刁难？七天的路程，整整走了七年。我最娇小的女儿南无露娜，难道你没有左手？你对父王太不尊重了，接受赏赐怎么可以不用双手呢？父王拥有的财富无穷无尽，我把一只金镯看得很轻很轻，但是
我把自己的女儿看得很重很重，因为我爱你，爱得很深很深。陛下，本来就不应该让姑娘们插上翅膀，应当接受教训。最亲爱的父王，母后，我们从来没遇见过坏人。你们的年龄还太小，世上最坏的人也最会扮演好人。不不，我们说错了，我们根本没遇见过人。如果你们再要出一点点差错，我就要把你们的孔雀衣没收封存。金兰，你可别笑我，我的确有点心慌意乱了。七妹，你还记得那个莽撞汉吗？记得，就像忘不了胸前的项链。哦，他真像个木头人，傻得发呆。不，他就像白玉的佛，闭着慧眼。哦，我真怕父王认真追究金镯的去向。你飞在空中，一直都在回顾地面呢。姐姐们，我不知道故事该怎样演变，但意外的遭遇却随了我的心愿。
幸福，有时候是从灾祸开始的。为我祝福吧，我祝姐姐们一路平安。南木露娜，你好啊。请允许我向您道个歉。与其说是你粗暴的追求，不如说是我温柔的就范。南木露娜，南木露娜，我爱你，永远，永远。当我留下一只金镯，我的心已经留在你身边。做我的妻子吧，南木露娜。跟我回去见见父王和他的百官，让孟板扎善良的民众祝福我们快乐美满。你是个多么傻的丈夫啊，我这个样子怎么能走到人前呢？是你的美丽把我吓傻了。
父王母后一定非常高兴，今夜宫中要通宵宴饮，可别好酒贪杯呀，我的夫君。我懂，新婚之夜我只能沉醉于爱情。至高无上的陛下非常震怒，我也为殿下的胆大妄为感到吃惊。逃出宫殿整整七个昼夜，还带回了一个陌生的女人。奉劝殿下暂避一时，雷雨过后自会风平浪静。我的夫君，明天再向父王母后请安吧。把你们的妹妹还给我，还给我！我的掌上明珠啊，我一定要向你们讨还。锁起来，锁起来，不许你们重上蓝天。我们不需要喧闹的酒宴，我的亲人，我已经醉了。的喜酒，永远，永远。
好邻居，谢谢你们给了我们和平。哦，好邻居，谢谢你们给了我们安宁。陛下圣旨，神圣的蒙板扎遭到了侵犯，和睦的邻邦翻脸变成了仇人。王儿是蒙板扎光荣的常胜将军，佛祖和父王又命你统帅三军，救国救民如救火。王儿即刻披挂点兵。天神一般的哥哥，没有比大敌当前更重要的事情。你是蒙板扎一把无敌的宝刀，将士的信任就是胜利的保证。世界上没有攻不破的敌阵，早日消灭万恶的强盗，不要让妹妹久等。难舍难分呐，因为我们无比的相爱相亲，我对你有一万个信任。又有一万个担心。心连心的哥哥，一万个信任
刚刚抵消了一万个担心。放心的去吧，你听，军队在等待着将军。早日得胜归来。姐妹们，哭泣不利于进军，让他们看着我们的笑容离去吧，带着我们的祝福去战胜敌人。我的丈夫他死在战场上了。神说你的丈夫还活着，他活得像一头小象。谢谢谢谢。大国师，可怜可怜吧，我的眼睛还是一线光明也看不见。神说你的幸运就是眼不见心不烦，看不见光明
也就无所谓黑暗。不，大国师，大国师，神的话不对呀。嗯，眼不见心更烦，世上多美好啊，看不见光明，全都是黑暗了。神的话是金口玉言，连怀疑都是对神的冒犯。神说你是个琵琶鬼，你会给所有的人带来灾难。信神，正好说明他是个琵琶鬼。谁要娶她为妻，必然遭殃。他不会生儿育女，只会生育毒蛇蟑螂。打死他，打死他，把他踏成肉酱。我吧，一香和我们大家一样，都是有血有肉的人。尊敬的公主，现在你已经懂得什么叫孤单了吧？我还不懂得什么叫孤单。王子出征以后，我生活在民间。祝你玉体康健。兰姆露娜，不要管我，这样你会受到无辜的牵连。我从此以后就成了琵琶鬼了，人和鬼之间有不可逾越的界限。一香妹妹，谁知道你仅仅向巫师说了句心里话，竟然遭到如此灭顶之灾。哦，王子有个好友，就是猎人严侃，拿着王子的这支箭去找他吧，他会把你当作亲妹妹那样照看。在人世间，只有你把我当人看。南木露娜，你让我死而复生。
老婆婆，把眼睛睁开吧，美好的世界就在你的眼前。你是天仙吗，姑娘？我是昭树屯的妻子南木露娜。婆婆，这是昭树屯王子的剑，王子给我送来的是妹妹，还是新娘？我在人间没有立足之地。我也是个身无分文的汉子啊。我保护你，疼你。宫中整天都是鼓乐齐鸣，我却像个孤人住在荒村，谁也不来看我，父王和母后把我当作路人。谁还会敲响我的房门？请，有请。啊，父王是这样说的吗？是的，是这样说的。一定是我的夫君凯旋回宫。明白的镜子，请快告诉我，我的脸上还有没有泪痕？
坐下吧，王熙。王石的祸福关系着每一个亲近的人。今晚请大国师观看星象，快把窗户打开。陛下，星星被妖魔扫落了。啊，这太可怕了。国师，请你快把吉凶说明。是。陛下，我只能实言启奏，彗星横天，这绝不是吉祥的象征。万能的神对我说，灾祸的根源就是您的内亲。啊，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哎，谁呀？啊，是谁？告诉我是谁。我不敢指名。天上有过往的神仙，地上有极圈的人君，为了王师的安危，快说，快说，快说。神说，灾祸的开始就是王子的吉日良辰。陛下美貌贤惠的王喜，他是个魔鬼。一个是英俊的王子，一个是孔雀的精灵。唉，人和鬼竟然在王宫里结合，这就震怒了上天的诸神。新婚之夜传来战鼓，国家失去了和平的边境，这还远远不够啊，陛下。难以预料的灾难还要继续降临啊！难道没法解脱灾难吗？只有用魔鬼的血祭祀神灵。王熙，你还有什么要启奏的吗？国家兴亡在于你一人呐。不是怪，我的家乡在遥远的蒙奥东板，我是奥东板王最疼爱的女儿，
家乡土地上有我的衣食保暖。为了仇报昭树屯王子真挚的爱，我割舍了至亲，舍近求远，求陛下念我从无过错，不念儿媳，也该念及王子在苦战。王子归来，我的灵魂怎样答对？征战归来的千金之体，无人照管。显贵的元老大臣，王子的亲人们，请你们用最幸运的心想想最不幸的人，你们也都有心爱的妻子吧。难道他们都是铁石的心肠，在丈夫的国家里我举目无亲？南木露呢？你多傻呀，怎么能向刽子手去求生？父王，母后，我愿意，愿意做祭坛上的牺牲。临终前，你有什么请求吗？我是一个宽宏大量的国王，满足你死前一切的愿望。请允许我告别蒙板扎善良的人民，在钢刀前跳一次故乡的舞蹈，报答乡亲们对我的厚爱深情。
我是个无罪的姑娘，善良就是我的过错。我们不能成双了，让金卓成对吧。哪有使万物枯焦的太阳，人间哪有杀害儿媳的父王。走开。神说南木露娜是魔鬼。南木露娜是最善良的姑娘，是她使我重新看见了美丽的大地、河流、山岗。嗯，你不信神？神多年治不好我的眼睛。你们看，乡亲们，神说我是琵琶鬼，只会生育毒蛇和蟑螂。你们看呢，这是毒蛇还是蟑螂？巫师借神的名义杀害的人还少吗？只要他的手一指，你就成了魔鬼。他才是真正的魔王。你们，
南木露娜！我的南木露娜在哪儿？陛下准备了盛宴，为您洗尘。我的南木露娜在哪儿？祝贺殿下大获全胜。殿下安好。王儿，你为蒙板扎王朝立下了不朽的功勋，父王，我的南木露娜在哪儿？王儿，不愧为常胜将军。
不会为了寂寞和痛苦而抛弃他的昭树屯。谁能告诉我真情？我到哪儿去找？我到哪儿去寻？南木露娜飞了，她再也不会回到这个可耻的宫廷。真没有出息，为了一个女人发疯。不，我为整个王国羞愧难言。是因为羞耻一个不吉祥的女人？不，是孟板扎王失去了人的尊严。畜生！任何敌人我都能战胜，然而阴谋诡计和信奉神灵的结合却使我成为败兵。谢谢你们的关心和同情，现在必须向你们告别了。殿下，那儿的路很艰险，那有万丈的高山，鸟儿飞不过，野兽走不通。我知道，山再高，路再险，阻挡不了我这颗心。一个保护不了妻子的人，你还为他茶不思饭不想的，我真心疼啊，我的小楠木露娜。母后，你错怪他了，他是个勇敢的人，他有一颗善良的心，我对他有一万个信任，一万个放心。不，我不能把掌上明珠随便丢弃。
在爱情的道路上，只有依靠你自己的勇敢和坚定。你好啊，美丽的姑娘。但愿我的丑陋没有叫你惊慌。啊，如果您是个丑陋的姑娘，贵国一定是仙女如云的天堂。您的话像蜜一样甜，那就请您多尝尝。谢谢。啊，您从哪儿来？探亲还是经商？啊，我倒想先问问您，为什么这么早就来到井旁？客人，怎么说呢？说来话长，国王不准拉姆努娜不出宫门，每天只好给他提水、沐浴、净身。怎么，你怎么流泪了？哦，你讲的故事实在太动人了。但愿结局是快乐的。这是谁也无法挽回的事情。帮帮我，客人，不能让纳姆努娜久等。哦，在井边遇见了什么人？啊，我到底又听见了你的声音。我在井旁遇见一位青年，遥远的路给他披上一身风尘。他有一个椰子树般的身材，也有一颗受伤的心。你怎么哭了，纳姆诺娜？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？如果不相干，该有多好！不幸的是，他叫昭舒吞。如果不是我的女儿飞回家乡，你的妻子早已经死亡。我为孟板扎国羞愧。
请允许我把公主接回故乡。我的女儿没有第三条生命，她再也经不起一点点惊吓和忧伤。我完全能够保护我的妻子。狂言并不等于智慧和力量，我很不放心，太可怕了。贵国是个混乱不安的地方，黎民不得安康，把妖魔敬为神灵，真是荒唐。能不能认你，我得先要考一考你。遵命。站着，不许动。请。如果你觉得剑法不到家，你可以早日返回家乡。如果有差错，那我自己绝不会活在世上。我的心都快要跳出来南木露娜，
嫁到那样遥远的地方，一定要陪送100头大象。哦，有这样的女婿，完全不需要任何嫁妆。那总要给女儿带一把防身的宝刀吧。昭树屯就是刀中之王。陛下，王子昭树屯已经在魔鬼的国度里丧命，他的骨头狼正在拉，狗正在啃。哦，我的天哪，昭树屯正在地狱里受苦啊。不，昭树屯正在人间惩罚恶人。哦，孩子，起来吧。我真惭愧啊，儿媳。起来吧。不，我们的不幸也是你们的不幸。陛下救命啊，陛下救命啊。